那样，刚才过颠簸路的时候，底盘有一个咯噔噔咯噔噔异响，特别小的颠簸路就有异响，异响还特别明显。像这种异响，根据经验呀，不是摆臂球头松旷，就是减震器损坏了。待会上架咱们看一下。听见了没有？这个左前下支臂这个球头矿量特别严重，但是客户说的是右边异响，咱们测试的也是试车也是右边异响，左边反而不怎么响。经过咱们的检测，这个车的底盘情况有点糟糕，所有的摆臂球头都有点松旷，而且这个平衡杆的胶套也是老化的特别严重。但是根据经验，这个松旷程度还有这个摆臂胶套不会造成这么严重的异响，而且这个异响呢有点清脆，我怀疑呢有可能是减震器的问题。视频看到这里你们就明白了，减震器已经换上了。看，原车减震器确实已经坏透了，没有任何的减震效果。看，但是呢，故障涛声依旧。配件品质呢也不用考虑，因为咱装的是萨克斯的原厂配套品牌，配件品质呢已经排除了。这个宝马呢，截至目前为止像摆臂、还有塑料杆、平衡杆，包括减震器顶胶全部排除，相当于右边悬挂上的部件已经全部排除了。摆臂球头咱们考虑到有可能手动检测不准确，后来调的品牌配件全新的装车测试故障涛声依旧，所以说摆臂也完全排除了。后来经过咱们反复试车、反复确认，这个问题依然没有太大的进展。现在思路呢已经进入瓶颈期，目前不知道接下来该进行哪一步了。不过后来我灵光一现，之前有个奥迪 A6修这个故障一模一样，异响、声音、频率都一样。后来也是，客户在外面换了摆臂什么的都没有解决，在咱这里查了接近2天时间，最后换了轴承解决这个问题了。这个车是不是轴承问题呢？拆开看一下，这个呢就是车上拆下来的轴承。问题呢也终于锁定了，就是这个轴承，看手动就能晃出问题了，而且你看能听见吗？里面基本上已经散架了，但是特别奇怪，这个车跑起来它没有轴承损坏那种嗡嗡嗡响，跑起来也是正常，就是过颠簸路才有异响。如果大家以后遇到车辆在过颠簸路有类似球头松旷那种咯噔咯噔异响的话，摆臂什么都排除了以后一定要考虑一下车轮轴承。这种情况很少见，但是确实存在。这个车呢，目前已经搞定了，准备交车。